期末考试，老师没带考卷，反而提了一袋子杀人工具来到了自己的教室。他将工具倒在讲台，让每个人挑选一件趁手的凶器，写一份杀人报告。同学们拿走了浓硫酸、针线包、敌敌畏、指甲刀，唯独剩下了一瓶安眠药，始终没人选择。老师很欣慰，看来自己的学生都不想让目标死得太舒服。很快，考试的成绩就出来了，全班同学分数平平，唯独一个女生没有拿到成绩单。原来她得了满分，最有希望成为变态杀人狂，因为她选择的杀人工具竟然是条丝袜。女孩发现丝袜不会留下指纹，开始的时候她认为刀子、毒药都太残忍了，直至她将丝袜缠在自己的脖子上，才知道什么他妈的叫残忍。丝袜的弹性实在是太好了，很难勒死一个人，所以用丝袜杀人的凶手目的绝对不是单纯的杀人，而是享受被害人在自己面前慢慢窒息的感觉。女孩的话震惊了全班同学，老师也表示认同。咱们韩国就有这样的一位杀人狂，而至今他依旧逍遥法外。话音刚落，警方便接到了报警，又一具穿着短裙的尸体出现在了河边。凶手用丝袜杀完人后，还蹲在尸体旁边抽了根烟。被害人的脚踝上有7颗黑点的印记，目测和30年前的案子是同一人所为。法医分析了女人的死因，随后说了段意味深长的话：想找出凶手的身份，就得发现凶手杀人的目的。金钟罩很是疑惑，因为他坚信杀人凶手就是逃跑的金克拉。另一面，正在搞和朴刚泰总算相认。时隔30年，老郑终于再次见到了自己的师傅。在老郑的记忆里，刚泰从1986年开始便彻底失踪。刚泰也解释不清楚，自己穿越了一个隧道，便一下子来到了2016年。回家的时候，两人路过银行，一个年轻女孩正拿着剪刀在办公区大吵大闹。女孩说自己什么都没做，但银行卡里的钱却全都没了，还欠下了巨额债务。老郑以为遇到了神经病，就将她带到了警局。女人交代自己上个月莫名其妙收到了一堆账单，起初她还没在意，可紧接着债主就找上门来，揪着她的头发薅出了办公室。自那以后，女孩的工作丢了，男友也分手了，可催债电话还是每天响个不停。更离奇的是，一个男人自称是她的未婚夫，天天来敲门。女孩打开门，男人彻底懵了，原来他要找的人和女孩同名同姓，但却不是一个人。此时女孩才明白自己的身份被人盗用了，警察们根本不信，认为一切都是她无法偿还债务的借口。只有刚泰决定帮助女孩查清事情的真相。